佛告善住菩薩：此陀羅尼是三世佛母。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持此咒者，能生無量無邊福德之聚。即是供養恭敬、尊重讚歎無數諸佛，如是諸佛皆與此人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記。善住：若有人能持此咒者，隨其所欲，衣食財寶，多聞聰慧，無病長壽，獲福甚多，隨所願求，無不遂意。善住：持是咒者，乃至未證無上菩提，常與金城山菩薩、持事菩薩、大海菩薩、觀自在菩薩、妙吉祥菩薩、大兵伽羅菩薩等而共居止，為諸菩薩之所攝護。善住：當知持此咒時，作如是法：先應誦持滿10000遍為前方便，次於暗室莊嚴道場，刻月1日清淨洗浴，着潔淨衣，燒香散花，種種供養並諸飲食。入道場中，先當清禮如前所說諸佛菩薩，自心殷重，悔先罪已。右膝着地，可誦前咒滿1100遍，端坐思維，念其所願。日未出時，於道場中食淨乞食，日為1食，至15日，方出道場。能令此人福德威力不可思議，隨所願求，無不圓滿。若不遂意，重入道場，既稱心已，常持莫忘。